我们的祖先对于我们这个宇宙的认知可能远超于我们的现在，因为他们也许和我们现在发展的科技文明形式并不一样。因为通过《山海经》中所记录的上古时期那些神话故事，我们可以了解到可能存在一个发达的修真文明的时期。因为《山海经》中所记载的世界可能就是我们人类丢失的上一个文明。自从上古时期开始，神首先创造了人类，并且统治了大陆。在上古时期，天界与人界是互相通的，并且天界有一种特殊的能量，我们称之为气，这也许就是我们道家思想所讲究的先天一气。先天一气呢，是天地独有的能量，主要是供神灵修行使用的。但是由于天界与人界的互通，所以使得人界也充满了这种先天之气，而人界的某些人也渐渐地发现了先天一气的奥秘。最先发现这个奥秘的人叫做百高。在《山海经》中曾经记载，华山清水之东有山，名曰赵山，有人名曰百高，百上下于此，至于天。百高可以在天界和人界之间自由的来往，这一点呢，让天界和人界的人都感到十分的诡异。在上古时期，天界的神可以来到人间，但是人却无法进入到天界，只有被天界选定的人才可以由神界的人接引而进入天界，而凡人可登天界的第一人便是百高。后来人们慢慢发现百高身上的秘密，发现在百高体内竟然有一颗金丹，而这颗金丹蕴含着大量的灵气，也就是神所谓的灵力。也正是因为这颗金丹，所以使百高可以进入到天界，甚至比肩神明。宇宙诞生之初应该是有一些特殊的法则的，而这些法则实际上就是隐藏物质规律的深处。但是现在的文明我们无法利用这个规则，可是科学家们却发现，一旦文明能够利用这些规则，整个文明就能够跳跃到更高的层次。而这样的言论像不像我们的修真体系呢？而不同的是，我们现在说的是一个人，而现代的科学说的是整个的文明。通过上古的神话故事，我们就会发现，其实我们的先人在上古的时期就已经研究了宇宙最初的规律。不管是河图洛书还是易经八卦，包括道家的太极图以及太极的理论，其实我们仔细想想这些，它们都暗含了宇宙的规律。只要掌握了这种宇宙的规则，就能够洞察天气，从而具备神的功能。百高修仙一事在人界广为流传，原来人也可以通过某种方式上升为神的层次，由此就传出了一种可以与神比肩的新物种，人们称它为仙。一时间效仿者无数，整个大陆进入了修真的文明时期。人人开始学习百高的修炼之处，渴望能像百高一样修炼成仙。但是由于当时的先天一气过于充足，在整个大陆上所有的生物都开始进入了修真的时期，不管是人还是动物甚至植物都可以修行。山海经中所记载的上古修真文明的事情，其中就是异兽和神奇的动物植物，它们因为大量的先天之气锤炼而成的。面对这种情况，神界第一次开始有了一种危机感，因为他们明白这种修仙如果修炼到一定的程度，那么就完全可以与他们抗衡。本来天界与人界是平行相处的，但是当时神界的人发现，一旦人类掌握了一种不属于他们无法控制的力量，就打破了这种生态的平衡，整个世界进入了互相争夺的局面，就形成了人神共治的时期。女娲补天也同时记录了当时混乱的场面。经过大禹治水之后，为了结束这场混乱的局面，最终达成了一个协议，他们让大陆控制权完全交予给人类，形成人神分离的时代，所以才有了我们后来绝地天通的事件。自此之后，天界与神界彻底的隔绝了，修真文明也逐渐的消亡了。